大家好，我是小徐，刚喂完咱们的狗，现在呢准备就是下客源去，就是给人家结一下医药费。这个下客源呢带一只狗狗，就是去医院做个体检，因为狗狗光吃不胖，好不容易吃胖了，然后过段时间又不吃又瘦了，所以呢给它做个体检。狗狗呢没人助养，也就是咱们的谷物，目前呢是由小徐自己承担费用，自己承担费用也没办法。因为首先它现在光吃不胖，如果像其他狗狗正常吃喝的话，也不需要担心。但是它光吃不胖，一胖呢就隔段时间又不吃了，所以给它做个体检，没事的话最好，没事的话咱们尽早治疗。接下来给大家看看这只狗狗，就是咱们这只古牧，每次都是光吃不胖，吃它也吃呢，就是吃不胖。不知道为啥，鼻子吧也是湿漉漉的，精神状态吧也还好，只能说是没那么活跃，没其他狗那么活跃，一天也不爱玩，除了趴在那睡觉就是睡觉，其他啥事也不干，所以带它下去做个体检给宝贝，没事的话最好。走，这家伙这几天喂肉也不吃了，饭也不吃，肉也不吃，狗粮也不吃，啥也不吃了，就这几天。前段时间给它吃罐头还吃呢，现在啥也不吃了。会反复，不能老让它舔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古牧唐医生检查过了，没什么事儿，就是有一点炎症，吃点消炎药就行。对。我感觉狗狗每只狗都有炎症，一检查，只不过肝肾功能都正常，然后 B 超的话有点胆泥淤积，这个不要紧，很正常。都没事，带回去吃点消炎药就行呗。鼻子也湿漉漉的嘛。鼻子还行。它就是吃一段时间不吃了，吃段时间不吃了就瘦了。不好好吃饭。对，不好吃肉，挑食了，我感觉吃驱虫也驱了。血常规也还行，然后耳道有两个马拉色根也正常。没事，小问题。然后没事，可以带回去了。带来就是做了个体检，不放心。然后这个就是古牧，没事是最好的。